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黎拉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试衣间。Look 一，露背连体裤，搭配珍珠耳环，简洁而不简单。大 V 领的设计微微性感，后背的交叉设计很有设计感，绑带设计轻松就能突出小蛮腰。Look 二，高腰小吊带搭配印花长裙，色彩浓郁的花朵是全身的亮点。吊带和长裙都是高腰的设计，轻松伪装完美的身材比例。Look 三，复古酒红色长裙，纯色的裙子呢就可以搭配复古夸张一点的耳环，这能给全身的感觉直接提升一个 level。 一裙两穿，我们把袖子放下来就是抹胸长裙，带点小性感的露腰设计，这件很适合梨形身材的妹子。 Look 四，酒红吊带搭配黑色连衣裙，加上几何图案的耳饰，视觉立马变得丰富起来。挂脖的设计让锁骨更加醒目。鱼尾裙也是非常有女人味的元素。Look 五，酒红复古连衣裙，这套我搭配的是棕绿色的耳环，宽肩带的紧身设计，看似简单，却是能穿出风情万种的高级性感。小开叉的设计透露着一点点小心机，膝盖以上的裙长非常的显腿长。最后呢，还有一件牛仔外套我很喜欢，也分享给你们。Oversize 的尺码非常的显瘦，再加上内搭粉色的紧身 T 恤，更添加了一丝小性感的气息。本次穿搭展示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哪一套可以在评论里给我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